好，论法的基本哦，有几个练习的方式。第一个呢是五步的练习，把手可以拿起来哦，手舞足蹈，手是用来美观作用哦，跟平衡的作用。1, 2, 3, 4, 1，它是前进移中心侧靠，好，松了以后呢，松那个体重变的髋关节，松前进，松移重心，松侧踏后退一样，松后退，松移重心，松侧踏，重复一次，松前进，松移重心，松侧踏后退，松后退，松移重心，松侧踏，这是第一个练习的方式。第二个算节拍，好，我们现在重新算节拍。哦，就是 1, 2, 3, 4， 好 ，1, 2, 3， 不动，好 ，4, 1， 好，出去的第一步是 2， 不是 1，1 是第三步的完成，所以第一步出去呢，松，第一步是 2， 第二步是 3， 第三个动作呢是 4, 1， 所以 1 是第三个动作的完成，啊，它并不是第一个动作，是第三个动作的完成。好，退后的第一步，好，第一步是 2， 第二步是 3， 第三步是 4, 1， 所以连续动作松 2， 松 3， 松 4, 1， 松 2， 松 3， 松 4, 1， 继续再一次，松 2， 松 3， 松 4, 1， 松 2， 松 3，松 4, 1， 所以 1 是第三步的完成，它并不是第一步，第一步是 2。 好，来重新第三个练习的方式，节奏蹦哒啦哒起恰起恰，哦，蹦是 1， 哒啦哒 2， 起恰 3， 起恰 4， 蹦哒啦哒起恰起恰蹦。好，第一步出去呢是哒啦哒，第二步起恰，第三步是起恰蹦，所以蹦是最后一步的完成，第三步的完成，哦，它不是第一步，第一步是哦是得啦哒，好，最后第一步是得啦哒，第二步起恰，第三步起恰蹦，好，连续动作，预备开始，来，得啦哒起恰起恰蹦，得啦哒起恰起恰蹦。得啦哒，起恰起恰蹦，得啦哒，起恰起恰蹦。OK， 第四个练习的方式是节奏 quick slow。哦，你要知道 quick 是在哪个位置 ，quick 在哪个位置 ，slow 是在哪个位置。好，我们来开始算 quick slow。1, 2, 3, 4, 1，第一步是 quick time。第二步移重心 quick 拍，第三个动作两拍，那十 low 十 low 是起恰蹦，也是 4, 1。好，第一步退后 quick 一拍，第二步 quick 一拍，第三步侧踏十 low 两拍，所以连续动作，预备开始，来 quick quick slow quick quick slow quick。quick slow quick quick slow， 那个手的问题，哦，通常是脚开手开，脚合手合，我们现在连续重复的一直用这个方式来练习，哦，重复你的手尽量打开，哦，手是随着身体的律动来移动。好，来跟我练习一次，从头哦，我把所有的这个练习的方式重新来，哦，1, 2, 3, 4, 1，前进移重心侧踏，后退移重心侧踏，前进移重心侧踏，后退移重心侧踏。2, 3, 4, 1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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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, 3, 4, 1,
哒起恰起恰蹦，哒啦哒起恰起恰蹦，哒啦哒起恰起恰蹦，哒啦哒起恰起恰蹦，挥挥 slow， 挥挥 slow， 那挥挥脚开手开，那挥挥重复练习，来。脚开手开，脚合手合，来背。脚开手开，脚合手合。Four, one, two, three, four, one, two, three, four, one. 哒啦哒，起恰起恰蹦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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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